今天这两年多以来参与环评啊，其实大家都不知道，我跟环保署很有渊源，我比在座各位更有资格站在这边讲话。那个 Mark 那个 logo 设计比赛的时候，我是参赛者，我是第二名。而那个时候我只是高中生，那是高中生、大学生、社会人士一起参加的一个比赛，我拿第二名。我比各位还跟环保，当时叫环保局，还更有渊源。我亲眼见证台塑六轻从没有到有，云林西雅汉的变迁。我亲眼见证到这些穿西装的，他们在搞什么，很有意思。穿西装虽然是白色的，我看到你们内心真的是黑色的。那么美的数据足以说服所有的世界的有知识能够辨认数字的人都说台塑六轻做得很好，非常好。但是呢，我们所调查事实的数据，用人命来证实、来验证你们的数据，为扯淡，大奸商，非常的黑心。一个企业需要靠吞噬人命来赚钱，一个政府需要靠黑心的企业来压榨台湾人的生存权、台湾人的呼吸权、台湾人的健康权，来成就一个国家的经济体、一个政府的经济体。一些官员必须靠黑心企业的税收来支付他的退休金、他出国旅游的所有娱乐开销，这个政府就非常非常的可耻。真的可能是只有第三世界国家才能够跟这种政府匹敌，他需要靠